笑 Lucy， 我很高兴认识你。Yeah, very good Chinese. 这是我们在昂迪部的，可以说是这个旅游局的新闻专员，他叫 Lucy。今天呢，他会带着我们在整个的昂迪部的这个城区里面转一转。一会儿他会带我们到港口和老城里面去走一走。Yes. Yeah. Well, I think he's going to meet us over there, actually. Oh, yeah. So, okay. We'll go that way.昂蒂布是法国蔚蓝海岸的一座名城，它成名的年代远远早于尼斯和戛纳。昂蒂布是一座有着壁垒环绕的海边城市，至今依然保存着它当年的风貌。But I believe it was, yeah, 我们现在已经进到了这个老城的这个边缘。他说在很早以前呢，实际上进入老城呢是有两个大门，围绕这个老城呢有这个城墙环绕着。但是现在呢，我们已经看不到这个城墙了。在我们的这个右手边，我们正前方的方向呢，当时是这个城墙其中的一个大门。那所有的旅游者和这个当时的商人在进入老城的时候，都是要从这个门进入的。往里面去可以能看到16、17世纪的一些建筑。围绕昂蒂布港口而建的旧城在城市东侧，它是一座被城墙四面环绕的小镇。在旧城中，我们仍旧可以看到当年希腊罗马人的房屋。这里就是古希腊人在蔚蓝海岸建立起的第一座城市。一提起这个尼斯戛纳，大家都非常的著名，但实际上呢，在这个尼斯和戛纳当时还是一个小山村的时候呢，昂蒂布就有了它最早的这种城市的雏形。大概在公元前5世纪的时候呢，当时的希腊人发现了这里，并且呢建立了最早的城市的一个雏形。Different theories, and the main theory is that that Antibes is opposite Corsica, which is a French island. Or maybe it just meant opposite the other side of the harbor. So nobody really knows. Very good place. Yeah. Yeah. 他说在公元前5世纪的时候呢，那个时候希腊人最早发现了这里，而且呢用当时的希腊语来命名这个城市叫 Antibes。我说这个 Antibes 到底翻译过来应该是一个什么意思呢？他说，当时他们就觉得发现了这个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海港的一个城市，而且它地理位置非常的重要，所以他们就把他们最初占有的和发现的这个城市就叫做 Antibes。他也不知道希腊语这个直译是什么意思。昂蒂布的建成时期可以追溯到公元前5世纪，那时昂蒂布还是个无名之地。后来来自希腊的水手们在这里发现了一个天然避风港，一个从科西嘉到马赛间漫长航线上的理想落脚点。于是他们在这里建起了一座小城，命名为安迪波利斯，这便是昂蒂布的雏形。昂蒂布的旧城自然成了希腊文明在地中海西部的一块着陆地。
在断断续续的这个老城中间，我们看到它这个城墙的这种片段啊。它底下。底下的这个是吗？啊，这些是古罗马时期的这种建筑。后来，当罗马帝国崛起，希腊文化渐渐被罗马文明覆盖。昂蒂布从而成为罗马人的一座军火库。而在1383年，教皇又将昂蒂布送给了格里马尔蒂家族，一直到1608年才被收回，成为法国的领土。毁掉了。他说这个建筑呢是在路易16的时候建造的，但是说明上说呢，在1793年的时候曾经被毁掉，后来在1824年的时候又重建了这个。And when it did it disappear? Well, the wall around it. In fact, that gate still has a lot of the wall left. Yeah. We can see it when we get closer. It is not the old. It's a rebuilt gate. No, that's the real original one. Yes, that's right. 它原来进入这个老城呢，有两个门可以进入。我们现在正对的这是一个，可以说是这城墙的这个入门口。刚才我们在那边过来的时候，那个城墙已经没有了，但是当时。在那个方向是有一个类似像这样的大门，他说这个呢是17世纪的一个这个城墙的一个入口。我说的是不是仿建的或者是复建的，他说不是，是当时的一个原物。Cheers. Okay. Good.This one, yeah. Yeah, I like the long corridor. Yes. Long straight. And the way it's sloping slightly. Yeah. We're on the top.部的一切是安静的，层层叠叠的古老建筑以及窄窄的细巷窄街，就是非常平常的农贸市场，也让你觉得亲切与和蔼，充满了古城情调和韵味。哦，可以带上飞机吗？这是一个他们的一个食品市场，在这儿可以买到各种的蔬菜、水果，还有像这种奶制品，还有鲜花。So delicious trees. Yeah. All of this, he did the sale. She did the sale. Yes, that's right. Yes. Fait maison, that means homemade. What's the difference? 果酱。果酱。这是甘榄，甘榄酱。哦，哇，这油。啊，这是甘榄油。嗯。那橄榄油的那味儿就出来了。Saying that they know the people who breed the animals, and they choose which animals they want, and then when they're prepared, they make the sauce. Donc tout ce qui est la charcuterie, vous en avez à l'extérieur, vous n'en avez pas à l'intérieur. No problem. Garlic, sausage, fries. 有各种不同的口味的，咖喱的，然后有香草的，还有用那种白酒的，用一种什么样的调料做成的 ？Which one for this sausage? But inside you have cheese.这个香肠就是这个，他卖的这个，然后他是用 cheese 和肉加在一起制作的。他刚才给我看这个 cheese 就是这个，吃到嘴里有股那种奶香味。奶香味啊！嗯，你尝一口。I'm vegetarian, so I don't eat meat, sorry. Thank you. Delicious. Organic. Yeah.A little, yeah. White wine.
Yeah. Cheers. Yeah. We are from China. China, Beijing. He hopes that more Chinese tourists will come. Ah. It's very important for the market. The wine is very a good French tradition. Yeah, thank you. Okay, when we program show on TV, so many Chinese audience, okay. they can saw our program, they can watch the TV program. So many people come here. Okay, cheers. Thank you.Ben, c'est super. Qui me demande? Je m'appelle Jean-Pierre. Jean-Pierre. Mais 300 millions, je ne pourrais pas tous les recevoir en même temps. Il faudra attendre un petit peu. His name is Jean-Pierre. 他说那个很还不是有很多的中国人到这儿来，但是在两个星期前呢，有这个一个中国的旅游团到这儿来。他说中国市场对他们太重要了，他希望有更多的这个中国人到他这儿来买他的酒。他说他的名字就叫香槟。我们在这里啊、this is the old city. 这是老城区是吧 ？This is the old town. Yeah. So okay. This is the Gallimardi. Gallimardi Castle. Yeah. And the castle is over. And this、here. is the old city. Yes, the whole area. Yeah, yeah, yeah. 这是整个一个昂迪布的一个市区的一个地图。我们现在呢，实际上是只走了它昂迪布的这个很小的一条街。这个是老城。这个位置呢，大概是在昂迪布城市的这个角落。实际上，昂迪布这个城市，它是在尼斯和戛纳中间，准确的说，它是跟尼斯是隔海相望，是在尼斯的西南部。If you judge by the weight of the boats and the number of mooring posts, it's actually the biggest pleasure boat harbor.昂迪布港口是在十七世纪经过重建的，重建者是路易十四时期杰出的军事工程师奥邦。这个港口是以他的名字命名。我们现在后面看到的呢，就是这个昂迪布里面非常重要的一个港口，叫奥邦港。这个奥邦港之所以重要呢，可以说它是全欧洲，也可以说是世界上非常豪华的一个游艇中心。那么我们看停了这么多的游艇，这里面呢是一个亿万富翁的游艇俱乐部，可以说世界上最昂贵的游艇都在这个海港受到庇护。那么这里面也是一个私人的俱乐部，外人是不可以进去的。今天，奥邦港是地中海的豪华游艇中心，它庇护着世界上最昂贵的游艇。沿着蔚蓝海岸50公里的海岸线上呢，有我们这样大大小小的这种游艇中心，大概是33个。那么，这我们现在看到这个奥邦港的游艇中心，不仅是地中海的一个游艇中心，也是全欧洲最大的一个游艇港。那么他刚才也告诉我说，实际上在这个蔚蓝海岸这沿岸还缺少5000个这种游艇的这种船位，但是政府现在已经不允许新建这种游艇中心，所以他们说每条船停靠在这里，每年的费用是很昂贵的。我们远远的看到的那个城堡呢，叫卡雷要塞 ，Carley Castle。港口旁有一座四方形的城堡，叫卡雷要塞。据说这座要塞曾经囚禁过拿破仑。
海的城墙表现了昂蒂布古城的诗意之美。我们现在走的这个就是当时的那个外城墙，他说这些城墙都是当时17世纪的时候建的这个古老的城墙，所以可以说它这个城堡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军事的碉堡，地理位置非常重要，这边是面海，然后这边是靠着山，可以说是一个易守难攻的一个地方。这个格里马尔蒂的城堡呢，它最早是建于公元12世纪，在12世纪的时候呢，这个是当时是作为一个军事的碉堡，也可以说是罗马人当时最早建的一个军火营。后来呢，到了这个1608年的时候，也就到了17世纪的时候，当时是一个格里马尔蒂的家族，他们在原来的这个可以说原来平台的基础上又构筑起来我们现在的这个 castle 这个城堡的雏形。到了1680年的时候呢，当时也就可以说是18世纪的时候，当时有一个非常著名的军事的这个设计师 Alban rebuilt the castle. Yeah. A very famous engineer Alban and rebuilt the castle. Yeah. 他当时在1680年的时候呢，当时呢这个非常著名的一个军事的一个设计家，可以说是一个军事工程师，他在这个原来格里马尔迪家族建的城堡的基础上再次的复建，可以说再次的修建我们现在看到的这个城堡的这种现状。这个城堡的设计可以说是非从军事的角度和建筑的角度都是非常的完美无瑕，但是实际上它没有一次是用过一次实战的。那现在呢，它是一个可以说是一个非常著名的博物馆，叫毕加索博物馆。这座小城千年前就曾吸引了希腊人、罗马人，而千年后又为绘画大师毕加索所倾倒。我们现在看到这个可以说是保存比较好的一个中世纪的一个城墙的建筑，还有这个门呢也是保留了这个原来的这种城门的这种状态。从这儿过去呢就直接到了地中海，我们一会儿可以通过这儿可以看到地中海。 Let's have to Yeah. When is the building built? That's what I'm just looking for. Yeah. You have this on the CD, all of this information. I printed it to take on the wall. 他在找那个介绍。格里马尔蒂城堡是昂蒂布的标志建筑。它建于12世纪。Well, it says that they lived here until 16th. 格里马尔蒂城堡是依据海边一座建筑物的遗址平台而构成的。家族建造的，而当年的遗址是罗马人的一座军营。那个法文怎么叫？格里马尔蒂。Kimali。Kimali Castle。1964年，格里马尔蒂城堡3楼成了毕加索的画室。这位画家在昂蒂布生活了大半年的时间。All of this we saw. 我们现在已经进入到毕加索博物馆的一个开阔的一个地带，实际上我们已经进到这个城堡里面。在1946年的时候，当时毕加索呢带着他的女友呢，在这个我们叫做格里马尔蒂的这个城堡住了半年。在半年的时间里面，他激发了他很多的这种创作灵感，也有很多的这种惊世之作呢在这里面诞生。那后来呢，在他这个晚年的时候的大批的这种在这个城堡里创作的一些作品，有很多都留在这个博物馆里，所以我们呢一会儿还可以在这个博物馆里面看到许多他当时的这种创作真迹。毕加索来到昂蒂布也是一个巧合。1940年正是第二次世界大战时期，由于战争的混乱，使得毕加索很难找到一间合适的画室。
有一次，他偶然与人聊起了他的画室问题，而那个人就是昂蒂布博物馆的馆长。就这样，毕加索愿意送他一幅画，同时在格里马尔蒂古老宫殿中也拥有了自己的画室。我说他真的是选了一个非常好的地方，因为这个整个这个城堡我们可以说是站在一个非常开阔的海面上，我们面对的就是地中海。 We can see the paintings here in the museum? Usually yes, unfortunately、yeah. at the moment、it's the second floor is... 他说这个毕加索他这个非常著名的一个就是他的这个油画作品叫生之喜悦，还有一个叫夜钓昂蒂布。毕加索最为著名的作品《昂蒂布夜鱼》便是在这座城堡中的作品。昂蒂布渔港笼罩在夜幕中，捕鱼少年插住了一条大鱼，岸边的几个姑娘在为他的成功欢呼。这幅画像一首抒情小诗，将我们带进了天真、纯洁、有趣的情境之中。在昂蒂布，毕加索的画风有了很大的改变。他怀念故乡，他为作品注入田园气息，业余的浪漫盎然于画面。蔚蓝海岸明亮的光线和灿烂的色彩，开启了他充满欢乐的地中海时期。Yeah, this is a very very famous drawer, Picasso. Yeah. 那当时毕加索是在1881年出生，在1973年去世。在1946年的时候呢，他当时呢是在7月份到12月份的时候住在这个卡里马尔蒂的这个城堡里面。那当时呢，他就住在我们上面的这个。可以说顶层的这个小阁楼里，这张照片呢是他当时的在工作室的一张工作照。他在这里呢创造了大量的这种绘画作品，而且有很多都是惊世之作。所以在这个走廊的里面呢，我们可以沿着这个台阶慢慢走上去的时候呢，可以感受大师当时在他那个年代在这里曾经工作和生活的一种状况。这里面的当时的图片，像这张图片就是当时1957年的时候从海上照的这个当时毕加索生活的这个城堡，这里面还有他当时的这个，在工作室跟一些艺术家在探讨和工作的照片。当时陪伴在毕加索身边的是他的新伴侣弗朗索瓦斯。据说，那年65岁的毕加索即将再为人父，在这段时间，毕加索绘画了23幅油画。和44幅速写草稿，作品的内容反映出毕加索在世界大战后对生活的乐观。毕加索一生中创作了1885幅油画，以及素描、版画等近37000件艺术品。与穷困潦倒的梵高不同的是，毕加索的一生辉煌之极。他是有史以来第一个活着亲眼看到自己的作品被收藏进卢浮宫的画家。也许只有亲近大师的生活，才可以体会出大师绘画时的那种真实意境。当毕加索离开这座城市时，他把在城堡里所创作的作品都留给了这座城市，这便成为今天昂蒂布毕加索博物馆的基石。Garden.
lemon。 哦，这还有那个柠檬。 Let's go。 昂蒂布住过许多王公贵族，但是被人遗忘了。但昂蒂布住过毕加索，却永远不会被人遗忘。